翁先生，你这很严重哦，你这个哈、哦、非死即残。我想这么严重，太严重了嘛。我想说，对对对，我一时意会不过啊，说非死即残什么意思？他说，哦，你要不就是过阵子会死掉，不然就变植物人。我就开始怀疑有摄影机了。我想说，你宪哥在后面，整人游戏，你不觉得像宪哥在后面说吗？对啊，阿本说他非死即残。阿本近日上小赖 YouTube 频道大聊今年决定放弃幕后，重新回到幕前的原因。在幕后工作的八年期间，累积不少经验，但被医生告知他的大脑有动脉瘤后，有天在病床上突然想通，算了啦。这么拼到底为了什么？再买一间房子吗？还是怎么样怎么样？可是你的身体已经开始有状况了。对，所以医生就跟我说，我必须要放松一点生活，开心一点生活，然后没有压力什么什么。我想说怎么可能？对啊，我想说医生你看起来压力很大哎。哦，没有，我跟你说，我一开始去检查的时候才好笑嘞。一开始我是因为有剧烈的头痛，我就会检查，就照断层扫描什么的。然后第一次还检查不出来，后来再照第二次的时候照 MRI， 然后他说：“哦，翁先生，你这很严重哦，你这个哈、哦、非死即残。”我想这么严重，太严重了嘛？我想说，对对对，我一时意会不过啊，说非死即残什么意思？他说：“哦，你要不就是过阵子会死掉，不然就变植物人。”我就开始怀疑有摄影机了。我想说，你宪哥在后面，整人游戏，你不觉得像宪哥在后面说吗？对啊，阿本说他非死即残，好恐怖啊！然后他是认真的，然后我就觉得太荒唐。我说那你第一次检查，后来我就觉得那个医院不行，这样，因为那个在我家旁边。然后我后来就再去找脑神经的权威，然后再仔细检查这样。然后脑神经的权威他第一个讲，我后来有录音了，因为第一个我讲非死即残，大家都不相信，然后医生怎么会讲那个？后来第二个讲得更夸张，这样他说：“翁先生，哇，这个很严重哎，你大概过一阵子，如果你再不快检查出原因的话，你的眼球应该两颗会这样爆出来。”我就想说，我说对对 ，wait a minute，wait a minute， 你是说这个两颗喷出来，是说会有一些血丝？他说：“哦，不不不，是会喷出来。”因为他说我的动脉接到静脉，然后那个血压怎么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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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有那个疑虑啦。所以后来做很完整的仔细的检查之后，就最后的结论就是现在都不要动它就好了。然后我就是保持心情愉悦，每天开开心心的，很放松就可以了。哦、所以我现在反而重新回演艺圈工作，其实我每天是真的蛮开心的。所以像你在问我，要问什么？对对对对对，开心就好。我是真的开心就好了。因为以往来说，因为是毕竟也是前辈，所以就是好像什么东西都尽量过一下比较安全。对对对，大家跟我讲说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对啊，好，来聊炎亚纶吧。没有没有。